观众大家好，我是黄思诺，今天从美国的首都华盛顿给您带来 American Odyssey 美国探索。说起美国华盛顿，您会想到白宫、国会山，但您一定也会想到中国城的大牌楼。今天呢，我就带您一起去走访设计这个大牌楼的华裔著名设计大师刘希 Alfred Liu。现在呢，我就在著名华人设计大师 Alfred Liu 的办公室门口。现在我就带您去走访刘先生。刘人在这半个世纪里，您在中国、美国还有台湾都设计过一些作品。在这些作品里呢，哪些是您认为是您最为骄傲？Yeah, 我认为虽然这个作品并不是很特殊的，但是在中国不是很特殊的就是中国城牌楼，因为这个牌楼是奠定中国城这个在华盛顿中国城的一个地标。问题并不是说这个是有怎么特殊法，而是一个中国城的灵魂，社区的灵魂。因为在很多地区的黑人或者其他白人，在他们的地区的人说他们这个社区缺少一个灵魂。我问他为什么，他说不像中国城有一个地标型的建筑物来变成一个这个整个社区的中心点。这我觉得是一个并不在设计上面，而是在这建筑理论上面跟城市规划上面算一个很特殊的东西。在1980年，是我跟华盛顿市政府市长去访问北京的时候，因为市长一定要拽着我去，因为他觉得我又懂中文又懂英文是对他来讲有好处，所以我陪同他去了北京。那个时候华盛顿市长跟北京市长就那时候建立了中国跟美国首都的友好城市。那时候大家在谈的时候就说这两个友好城市以什么来做一个什么地标啦，或者做什么样子来纪念这个城市的这个建立，友好城市的建立。所以提出来就是说建个牌楼。建个牌楼的话呢，就说是他们就市长认为我是一个建筑师，跟他陪他去的时候就说要我来跟他们的北京市的他们的这个叫做经贸主任于晓松，后来是贸促会的会长，他就到了华盛顿跟我谈了两个礼拜，我们谈出来要建立这个牌楼。所以那个时候是一个大家觉得是一个是在全世界最大的一个明清牌楼，别的牌楼都有很多各种样子或者不太成型的，而且是最高级的一个牌楼，全部的琉璃瓦都是黄色的，然后上面最少有都是涂的真的真金的，所以这个牌楼是在全世界规格上是第一把交椅。您的祖籍是中国的江西，后来呢，这个你的家庭从中国的成都搬到了台湾，您又从台湾到了美国，后来在美国的哥伦比亚上大学，所以您的这一生真可以说是把这中西通融。所以在您的建筑风格上，您是不是也有这种中西这个东西的元素在里边呢？其实我的祖先还是刘邦的后代，原来在江苏省或者安徽省的沛县。因为五胡乱华的时候我家族逃到江西，我在重庆出生的，重庆出生的话，然后是那是国共合作，我父亲还是跟周恩来在中学同学、大学同学、留发同学，所以他们原来是我们家在重庆的时候，我父亲住楼上，他住楼下。我出生的时候，周恩来还邓颖超就他的夫人都抱过我。所以我到北京的时候，邓颖超还想见面跟我见面，但是那次就是不太巧，他也正好紧急会议，所以没有见到。第二次我再去北京的时候，他已经去世了。这幅立体的360度环形油画叫做盖茨堡之翼，是法国画家保罗·菲利波托在1883年完成的，从北军防线制高点描绘南军的皮克特冲锋。这幅画经过4年修复之后，在2008年完成。
目前在盖茨堡镇国家公园管理局游客中心展出。盖茨堡战役发生在美国内战时期，内战始于1861年，而盖茨堡战役爆发于1863年，这是最重要的战役之一，因为这是南方军最猛烈的一次进攻。李将军率领军队经由弗吉尼亚州，通过马里兰进入宾夕法尼亚州。当时联盟军希望由此战役结束内战，给美国带来和平，甚至促成南方独立。这次战役决定着美国的未来和人民的自由。这些战士们知道这场战争的重要性。这场战役持续了3天，7月1日到3日，双方损失兵员51000多人，包含阵亡、受伤、失踪、被俘。李将军被迫撤退，内战又持续了2年才结束。不过后来在盖茨堡的另一个历史事件确定了盖茨堡战役的重大意义，也就是林肯1863年11月19日的盖茨堡演说。这篇给阵亡将士纪念碑的献词定义了这场内战的使命和意义。林肯谈到了新的自由的诞生，美国可以摆脱黑奴制，成为一个新的国家。这场战争对今天的我们来说还有很多启发，关于当时人们如何看待和处理这个战争。例如盖茨堡战役第3天的皮克特冲锋，南军发动攻势造成死伤惨重，罗伯特李将军并没有推卸责任，而是自己完全承担。当你回首这些战士如何面对和处理挫折，其实非常受到启发。每年我们有150万名左右的游客来到这里，其中很多是亚洲游客。你知道吗？盖茨堡战役中有2名中国士兵，约翰·皮尔斯就来自中国，他从前是个孤儿，一个船长领养了他，培养他上学念书。1862年的时候，皮尔斯加入康涅狄格州第14步兵团，并且参加了盖茨堡战役。还有另外一个中国人约翰·汤米，他隶属于纽约第73步兵团，不幸在战役的第二天丧生。我当盖茨堡镇长已经16年了，我今年86岁，明年我还要竞选连任镇长。1938年是盖茨堡战役75周年纪念，许多在战役中存活的老兵们重聚，我当时也在纪念活动现场，当时我只有11岁。这个照片是我和妈妈在一起，还有一位南军的老兵。今年是150周年，庆祝活动吸引了成千上万的人来当群众演员，他们再现当年盖茨堡战役，90%的人都是自己掏腰包专程过来的，还有人从英国等地飞来。盖茨堡战役在全世界都受到关注。盖茨堡镇在过去20年里发生了巨大的改变，曾经有好几年盖茨堡镇有衰落的迹象，因为连锁商店的入侵，本地的小商贩们相继倒闭，导致盖茨堡镇几乎变成一个被人遗忘的角落。有一天，宾夕法尼亚州的总审计长芭芭拉·哈弗来到我们镇，他帮我们筹集了许多资金，整修镇上的建筑，争取恢复到盖茨堡战役时期的模样。小镇的重建总共耗费了4000万美元。我们盖茨堡镇今天的使命之一，就是告诉人们在盖茨堡战役前后当地居民的英雄事迹。这场持续了3天的战役，大约有16万人参战，其中受伤或死亡的士兵高达5万多人。在两方军队撤离盖茨堡的时候，留下了大约2万名濒临死亡或者受伤的士兵。
盖茨堡镇的居民承担起照顾他们的责任。要知道，当时盖茨堡镇包括儿童在内的人口只有2400人，平均每一个盖茨堡镇居民要照顾至少10名伤员。居民们与伤员分享食物、水、衣服、被子等等。他们在战争结束后照顾了这些士兵好几个月。今天我想要提醒人们的是，这些居民也应该受到人们的尊重和纪念。这些是在美国内战中彼此敌对的士兵的面容。参战的士兵中有一半以上死于战场，大部分已经被人遗忘。现在，一个名为神圣土地之旅的组织计划通过种树来纪念这些士兵。这个组织沿着一个总长达290公里的路线种树，北起宾夕法尼亚州盖茨堡，南至美国第三任总统汤马斯·杰弗逊位于维吉尼亚州的故居。盖茨堡是最著名的南北战役的所在地。Each tree is alive.每棵树都是一个生命，你看到这些树一个接一个下去，这真的会有影响力。2012年11月，该组织在维吉尼亚州里斯堡一个名为欧特兰斯的历史宅邸种了第一批树。欧特兰斯的执行主任安德烈亚·麦克格姆斯说，纪念南北战争士兵的植树计划在这里展开十分恰当。欧特兰斯有很多非常古老的树，在内战时期就有了，现在有很多树也会被列入这个计划的一部分。麦克格姆斯说，欧特兰斯也是美国内战历史的一部分。在内战开始前，在1860年，欧特兰斯有128名奴隶，住在这里的家庭有两个儿子参加了南军。理查德·威廉姆斯的祖父母是最后一个住在这栋房子里的家庭，他们的家族仍然是欧特兰斯隔壁私有土地的持有人，他也参与了这个种树项目。我们希望作为私有土地持有人，我们可以做一个成功的例子，鼓励其他私有土地持有人参与这个项目。这个花费高达6500万美元的项目资金来源主要是私人捐款，捐100美元可以种一棵树，每棵树都会植入电脑标签，让智能手机使用者能够了解一名内战士兵的故事。我们会为这些树编号，一个号码是一位士兵，他们可以用导航系统技术来认识这些人。艾伦娜·亚当斯捐钱种了一棵树来纪念他的祖先约瑟夫·麦高文。23岁的南军士兵麦高文来自阿拉巴马州，他在战场上被射杀身亡。他和几个兄弟一起参战，战争结束时只有2人活了下来。他提到疾病、夏季的酷热、糟糕的食物，在那个时候当士兵真的很辛苦。亚当斯希望其他的亲戚也能够加入他种树的行列，纪念麦高文在内战中战死的其他兄弟。一面巨大的星条旗飘扬在海岸旁的天际线，这并不是在美国所有的港口都能看到的画面。但是，这是美国东部巴尔的摩港最独特而且重要的一景。仔细看的话，你能看出这面星条旗和美国目前的国旗有不同之处。再加上沿着海岸线设置的大小炮台，构成了一个感人故事的背景。这个故事关系到了一场烧毁了白宫的战役，以及美国国歌和国旗的渊源。1812年，距离美国1776年宣布独立还不到40年，英美两国间的主权和边界争端仍然不断。在英国扣押了一艘美国商船之后，1812年6月18号，当时的美国总统杰弗逊悍然决定对英国宣战。1814年，英军攻占首都华盛顿，火烧白宫、国会山、商务部、海军工厂等公共建筑之后，
下一个目标是从海陆陆路双向进攻巴尔的摩港。英军认为这里是美国东岸最繁忙的港口之一，而且停泊着大量对抗英国军舰的武装民船。英军企图攻占巴尔的摩港来一举打败美军，但是英军在向巴尔的摩港口的麦克亨利要塞进攻时遭到了美军的抵抗。激烈交火后的隔天清晨，坚守麦克亨利要塞的美军升起了一面新条旗。美国律师弗朗西斯·斯科特基看到这一幕有感而发，写下了新条旗歌，这后来成为了美国国歌。这场1812年战争持续到1815年，英美两国外交官员签署合约，两国从此再也没有边界争端。The War of 1812 is important because it helped to confirm American independence. 1812年战争非常重要，因为这场战争巩固了美国的主权独立，所以又称第二次独立战争。Would have lost resoundingly in the War of 1812. Well, it's possible that maybe it would have become. 如果美国打输了这场战争，很有可能再次沦落为英国的殖民地。即使美国和英国打成平手，也算是一种胜利。因为美国保住了主权完整。The other really important thing about it is that it helped to open up the American West. 另外一个意义是，战前英国和西部的印第安人联盟阻碍美国人迁徙到俄亥俄州、密西根、伊利诺伊州等西部地区。战后，美国开发了西部。Wisconsin, Illinois, all of those states became opened up for settlement.The other change was that Americans started to produce things. They started to make. 还有一个重要意义是，美国开始自给自足。美国工业化革命也是在1812年战争结束后开始的。而战前，美国大部分商品都依靠从英国进口。On British products forever, that eventually the Americans would have to make what they called manufacturers. United States Navy really. 最后，美国海军也是在1812年之后开始诞生壮大的。An amazing event during the War of 1812. 1812年战争还发生了一件大事，就是1814年的火烧白宫事件。Word arrived in the White House that the British were coming. 当时麦迪逊总统听说英军入侵华盛顿，急忙逃到郊区。第一夫人多莉是许多白宫的重要文物得以保存下来的功臣。她在离开白宫前带走了许多银器、陶瓷、名画等，其中最著名的一幅画是吉尔伯特·斯图尔特画的乔治·华盛顿画像。当时麦迪逊逃走前，白宫刚刚准备好晚餐，英军进来白宫后把晚餐给吃了，然后火烧白宫。而在这场大火的第二天，天上居然下起来了暴雨。这场雨虽然也造成了损害，但毕竟把大火给扑灭了。Saved some of the damage from the fire. The Madisons, for instance, lived in a temporary house. 麦迪逊和他的家人随后就在离白宫不远的八角楼里面，一直住到他的任期结束。It took at least two, three years before a lot of the public. 而华盛顿的重建花了很长一段时间。这些著名的首都建筑，很多都花了至少两三年才重修好。And so this is a really important moment in the city's history. 伊利诺伊州普雷诺镇，人口不到11000人，在镇中心到处都是美国国旗。I would say a great Midwestern. 我会说，我们是一个很棒的典型的中西部小镇。普雷诺镇长鲍勃·豪斯勒回忆，2011年有一天，一家好莱坞制片公司来到镇上。There was a lot of secrecy. 关于故事情节，他们非常保密，甚至连故事主人翁是谁也是秘密。
但是在这么小的镇上要保持秘密恐怕不容易。当卡车、照明灯和电影摄像机出现在镇上每个角落时，消息很快传开，这不是普通的好莱坞电影，而是一部制片公司投下巨资拍摄的新版超人电影《钢铁之躯》。我们的小镇能被选为一个主要电影的场景，真的令人感到兴奋。2011年夏天，电影导演扎克·施奈德和数百名演员和技术人员，把伊利诺伊州普雷诺镇转变成虚构的堪萨斯州斯摩维尔镇。这是超人养父母居住的地方，超人就是在这里长大的。我们真的不敢相信，像超人这么大的电影会在这里拍摄。普雷诺居民马丁斯说，已经有很多来自各地的超人粉丝到镇上一探究竟，他们一定要亲自到这里身临其境。镇长豪斯勒说，旅客的增加为普雷诺的大街注入新的生命。自从电影2011年在这里拍摄后，空屋空房越来越少了，取而代之的是零售商店和其他店面。虽然电影拍摄时间早已结束，但是很多商店到现在都没有把拍摄期间电影公司在自己店面上贴上的斯摩维尔的标识拆下。豪斯勒说，维持电影里虚构的斯摩维尔镇的模样，帮助普雷诺度过最近的经济衰退。从2011年开始，我们几乎每个月都看到我们营业税收出现增长，我们经济增长幅度有这么大。当你探访普雷诺镇时，你可能无法看到飞行速度快过子弹、力量奇大无比的超人，但是你可以探访斯摩维尔博物馆，里面可以看到《钢铁之躯》电影的道具和其他相关物品。我们欢迎斯摩维尔这个概念，它给了我们一个新的身份。今年夏天，普雷诺将举行第二届斯摩维尔超人节，这是一个为期3天的活动，届时整个小镇将举行一场大派对，庆祝这个为普雷诺注入新生命的超级英雄。根据美国德州农工大学2011年的最新统计，美国每年在交通堵塞上浪费掉的汽油与工作时间，折合成美元高达了1150亿。堵塞的交通已经成为世界各经济大国在资源浪费与环保议题上的头号问题。如何来解决？一部宽度只有一张座位，名叫 Tango 的电动车试着为此提供解答。这是世界上唯一一部只需要使用不到一半的行车道就可以行驶的汽车，你可以钻空子或开在两个车道中间，因为它的车子宽度比有些重型摩托车还要窄。他叫瑞克·伍德伯里，是这辆宽只有39英寸的 Tango 电动车的发明人，也是位于美国华盛顿州斯波坎市的通勤族汽车公司的总裁。 Tango 和通勤族汽车公司的诞生并不偶然，它和伍德伯里个人的上下班经验有很大的关系。 Tango 会出现的原因来自30年前，当时我在每天上下班的途中被堵塞的交通困得动弹不得，而我看了看四周，发现每部车子里都只坐了一个人，当时我就想，这简直是时间和空间的极度浪费。小巧可爱的 Tango 与一部加了顶棚的摩托车相似，只有前后各一个座位，乍看之下很少人会将它与跑车联想在一起。 Right now, it's a supercar. Tango 是一部超级跑车，它不但是一部能最快速穿越堵车现场的车，即使在短程赛车道上， Tango 也是最快速的车主之一。隐藏在 Tango 的底盘下是两套强力的电动马达，共能够产生600千瓦的能量，相当于805匹的马力，而扭力更是惊人，高达每英尺2500磅，大约相当于5辆道奇17缸跑车 Viper 的总和。Tango 诞生以来的第一位车主就是好莱坞影星乔治·克鲁尼，所有的车主都不是简单人物，因为他总共只生产了11辆。这么低的产量
让它的价格高达了$150,000，不是一般民众可以承受得起的。$150,000只是因为低产量，当我们进入批量生产之后，我希望价格能够降到$10,000以下。目前伍德伯里还在持续寻找能够让 Tango 进入量产的资金，同时也继续改良 Tango 的性能，让充电一次的行驶里程达到240英里。像这样一部城市电动小跑车，如果售价真的低于$10,000，谁不想拥有一部呢？感谢您收看今天的 American Odyssey 美国探索节目。如果您对我们的节目有任何的建议，或者希望和我们保持联系，请您一定登录我们的网站 www.globaldragontv.com。好，我们下一周同一时间同一频道再见，拜拜。